起倒扬，心停住在河畔，你的幸福路迎着红霞。时光让谁发烫，那是莫名喜欢，两小在耳旁轻轻呼唤。其实这位姑娘拿些银两送她出府便是。听不懂我说的话还不快去。是是是。奶奶，此事青儿绝不答应。我和跳跳已经有了夫妻之实，她是我的人。只要我没死，就不能让一个来路不明的野丫头进我林家的门。来人，将这个来路不明的野丫头送进官府，好好审问。是是是，你们敢动一下试试。林青兰，林青兰，你竟然为了这个野丫头忤逆不孝，你想气死奶奶不成？不能，不要这样，求你了。奶奶，刚才顶撞您是青儿不对，可我和条条是真心相爱，您就成全我们，我们就这样跪着向您谢罪。您想让我们跪多久我们就跪多久。我看你们是冥顽不灵。好啊，想进门可以。来人，沈跳跳欲图钱财欺瞒林家，给我先拿300大板。奶奶，我确实不是沈梦君，但我犯下的错，我甘愿受罚。是一体，祸福相依。剩下的家暴我替他受了。好，我成全你，给我一起打。林青兰，你听我说，你听我说，我能受得住的，你放手好不好？还愣着干什么？给我打！
少爷，你不要怪巧儿，这一切都是你和沈跳跳逼的。巧儿姑娘，你考虑清楚，这个药比之前更深，不仅降人心智，还会让林青兰忘记这段时间所有的记忆。叮叮叮叮叮叮，嘿嘿，丫头，翠华阁的卤鸡腿，有香的嘞，来口。师傅，你还是帮我看一眼林青兰吧。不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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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见！哎呦，就看一眼，就看一眼。看什么看？他都把你撵出来，你还关心他？不看！哎呀，他的伤很严重的，师傅。不见，鸡腿也不给你吃了。慢点，你身体才刚好，你看你一头汗。没关系，我早就好了。巧儿，哎，我想吃糖葫芦，你帮我去买。好，那你就在这里等我，不许乱跑啊。好，你快去快回啊。好。小娘子我呀，你是谁啊？你别装了，现在就我们两个人，你头上的伤有没有好，还疼不疼啊？看你这样应该是好了，奶奶还生不生我的气啊？我觉得吧，我们应该想想怎么去处理那个恶毒的李巧儿和赵泽瑞，不然的话。不许你说我的巧儿。你的巧儿，太疼了！相公，你是不是被打傻了呀？我还是看看吧。你才傻了呢，我都不认识你。林青兰，你说你不认识我？我是跳跳啊，我是你的娘子，我们拜过堂的。你还说你会一生一世爱我一辈子的。你是不是白日梦还没做醒啊？我只跟巧儿成婚，我只喜欢巧儿。你是什么？你说巧儿坏，你就是坏人，你赶紧走。林青兰，你到底怎么了？你一口一声巧儿的，你真的把我忘了吗？没关系，那我帮你记起来。你还记不记得你把我从小混混手里救出来，在树林里你还帮我挡过飞镖，我们拜过两次堂。第一次的时候呢，是因为我为了钱嫁给你；第二次的时候，是我们真心相爱了。当时你送了我这个手镯，你还说过会一生一世爱我一辈子的。你看看，你看了可能就会想起来了。你看看嘛，你快看。我不记得你是谁，我都不认识。你再不走我真的喊人赶紧走了。巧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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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巧儿。少爷，怎么了？没事，你怎么买个糖葫芦去那么久啊？去那么久，青儿都想你了。我刚去集市给你买的，刚做好的最新鲜，赶紧吃。谢谢巧儿，你对我真好。
这是我吃过最好吃的糖葫芦。巧儿，你也吃。我特意给你买的，你吃吧。青儿最喜欢吃的东西，一定要送给青儿最喜欢的人。你快吃。我不吃，少爷，屋外冷，我们回屋休息吧。哦，好吧，走。我们明天再一起出去玩，拿好多好吃的。小心。
为什么要带他出去？我们把老太婆和小东西都关起来了，林家的人好几天不露面，下面的人难免会风言风语，所以我得把林青兰拉出去转一圈，才好安排下面的计划。快点，我在马车上等他。少爷，你跟赵公子去街上转一圈，我在家等你。你不去我也不去，而且他看起来好凶，我怕。有我在，他不敢把你怎么样的。乖，听话，很快就回来了，晚上我给你做蟹粉小笼包。怎么不看我呀？我看起来很可怕吗？不是，有一点。你怕我什么？表哥，你好严肃，都不会笑的。你是不是不喜欢青儿？哪有的事，你看我这不是笑了吗？表哥，笑应该是这样的。干什么你？我在教你怎么笑啊。行，一会儿我就知道你是真傻还是假傻。表哥，你不是说我们要去巡查铺子吗？来这里干嘛？不急，先吃点东西再去。好，吃点东西。哟，林公子今日有空大驾光临，快快雅间请。不必了，给我们在外面找张桌子就行。这个今日客人多，坐在外面恐怕会打扰林公子清静。我说了，在外面。是，小二，来喽！快给林公子几位找一张干净的桌子，吩咐厨房把最好的菜端上来。好嘞，林公子。哎，来喽！哎，这不是林家少爷林青兰吗？对呀，林公子，早就听说。林公子是渝州才子，一表人才，今日一见果然是名不虚传啊。不是吗？我还听说林家的积善堂全是他张罗着开的。哦，是吗？救了不少人命的。你告诉我，我再给你点。来，喝。青兰，这个菜好吃吗？好吃啊。那你知道这个菜叫什么吗？不知道。这个菜啊叫节节高升，其实就是猪尾巴，吃了的人呢也会长出猪尾巴的。你胡说，我不会长出猪尾巴。不信你可以问阿文阿武，大家都知道。哎，真没骗你。对，吃什么长什么。闹吐出来就行了。不，
哎，李少爷，你后边真的长出尾巴了？对，正着长着，是不是啊？我啊，哎，长出来了。哎呀，啊，哎呦，已经长出来了。在哪里啊？哟，哎，好长一根呐。在哪里啊？就在你后边啊。在哪里啊？哎，长出来了，长出来了，大家快来看呐，这全班长尾巴了。在哪里啊？哎呀，就是。这林少爷分明就是个傻子吧？就是就是，傻子不轻啊，还是个大傻子，就在你身后啊。在哪里啊？在哪里啊？大傻大傻子，大傻子呀！你胡说，明明没有长。现在不长出来，回去也会长出来。你没看到？大家都在笑你吗？他们笑我是因为喜欢我。笑你是因为喜欢你。来来来，小朋友，你们笑他是因为喜欢他吗？不是。你们笑他是因为喜欢他吗？不是。那是为什么？因为他傻呀。傻子，傻子。没有人喜欢，所有人都在嘲笑你是个傻子。我不是傻子。我不是傻子，我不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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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不是傻子，我不是傻子。抱歉诸位，今天我家小少爷受了点委屈，回去找奶奶了，告辞。是是是，走呀。